说到这重阳节，随着日期越来越近啊，疫情这阵子也比较趋缓了，各地敬老活动陆陆续续展开。在新竹的尖石乡，就有钻石婚夫妻陈林清与刘雪玉结婚64年，育有9名子女，家庭幸福，子孙孝顺，在邻里间呐是传为佳话，乡公所也将颁奖表扬。十指紧扣，陈林清阿公紧握老伴的手，老夫妻感情超好，结婚超过一甲子，伉俪情深，儿孙满堂，在尖石乡邻里间传为佳话。我们在疫情过后，也希望能够重视长者的一个生活起居，以及表扬他们模范的老人家。我们今年在10月6号，在我们尖乡体育场来盛大举办，就是希望把我们长者能够让他们活络起来。我们尖乡非常重视长者的生活起居，包括我们文件站，尖乡有10个文件站，我们县乡合作，一起来重视他们所有的活动，发扬敬老孝道精神。10月6号，尖石乡公所将在体育馆举办99重阳敬老楷模表扬。除了全乡7村10个文件站，长辈都受邀表演，也将表扬2位敬老楷模与1对钻石婚模范夫妻。其中，梅花村陈林清与刘雪玉，先生84岁，太太83岁，夫妻结离64年，感情依旧好，令众人称羡。陈林清过去曾担任乡代与主席，为民喉舌，更为村里道路争取建设。背后默默支持他的，就是牵手一辈子的太太，照顾9个孩子，亲力亲为，现在都事业有成，子孙孝顺。我们结婚的时候，这个老婆真的很照顾我，我没有动手，她是动，她打我呢，我没有回手，我只有照顾她。我跟她讲，你在家里照顾小孩，照顾好的话就我们 OK， 是这样啊，没有其他的。那未来尖乡也是把老人家当成我们的宝贝，就如家有一老如有一宝，那我们尖乡也是把他们当成我们一个传承重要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长者。表扬钻石婚与敬老楷模，10月6号表扬活动当天，将与中华邮政与中华心连心公益协会合作，要发放爱心物资帮助独老，祝福天下长者都能平安健康。